当你松开握紧我的双手，我已感觉情已到尽头。虽然你说你会回来，虽然你说不会更改，但谁又把握明天会是怎样的安排？往事一幕浮现在脑海，只把这一次真的落幕。早已知道没有结果，早已明白不能将就，但若能够抓一秒的稳重，我也需要。伤口。